我叫郑胜义，我今天要朗诵的诗歌题目是《我的理想》。要问我的理想，可真不知道该怎么讲，因为她就像一个小姑娘，一年就变一个样。 上幼儿园时，阿姨问我：“长大要干什么？”我说：“要像爸爸那样，用电脑打出好多好多的文章。”上一年级时，老师问我：“将来有什么理想？”我说。 要像妈妈那样，在纸上画出好多好多的楼房。后来，我的理想又变了样，我要做一名老师。心想，做一名老师，就该像我的老师那样。 从此，我开始模仿他写字、走路。当我把理想告诉老师，老师激动的满脸闪光。他说：“你这个老师，将来准比我强。” 可我总是在担心，明天会不会有换个理想？当医生，当老板，还是当个远洋轮的船长？不是我站在这山望着那山高，而是我们的祖国。 实在是太可爱了，每一个职业都让人向往。我希望长大后能够像西山叔叔那样，做一枚小小的螺丝钉，坚守在最需要的地方。